啊，这块儿，然后包括它这个啊，虹膜是什么呢？就是我们所说的这个黑眼球是虹膜，我们前面说过了，这是整个是一个暗部啊，然后虹膜。啊，注意它这个眼白啊，这个眼白呢，我们这个专业术语呢叫巩膜啊，它呢相对是白一点，但是绝对不是纯白。它上面呢，因为它是一个什么呀？它是一个球体啊，它是一个球体。啊，当我们把这个形画出来之后，不要走，把这个周围啊，该给它戴的给它戴上。否则的话，这个就不生动了。包括上面的一些这种下眼睑的这种厚度啊，都要给它跟上。哎，这个时候，它这个像这个眼袋啊，这些都可以跟啊，因为我们画的时候还是整体的对待啊，还是整体对待。画眼睛呢，画的是整个这个一大部分啊，画的不只是眼这个眼裂。这儿它有转折，啊，这儿呢再转折，这种体感呢要建立起来。啊，这个外眼角呢是虚，啊，要虚过去。啊，不能光靠它。啊，左右一定要同时走，包括它眉弓。啊，然后眼睛，最重的在哪呢？在这个交界线这儿。啊，可以适当的远处眼睛呢，适当弱一些，啊，最起码可比近处的眼睛要弱。
丙呢就应了两个号。然后很弱的地方，这些地方呢，是整个这个画面里头最精致的地方，所以我们要认真对待。整个模特形象就靠这个眼睛这块提升她的整个气质。所以说，一般这种女性呢，对这个眼睛呢，他是非常在乎，大一点小一点，对这个非常在乎。这块呢就非常虚啊，虚虚的。然后注意一定要搞清楚他这个眼睑的这种翻转啊，就是这边远处这个眼球呢，它从里头啊，一定是在里头的。被包在了这个眼睑的这个里头，这样它才能够虚过去啊，空间呢才能够拉开。这块呢弱一些，高光这里，然后这个里边呢都是非常的弱，非常虚。你看从这个眼睑啊，从眼睑一直到这个外面，形都是虚的。上面的这个投影就是这个发丝呢，它投到这个眼球上面，这个呢也是非常重要的内容。这个要准确一定要准确。因为它也是算是额头里边的内容的一部分，虽然它投影，但是投影呢它能暗示出这个额头它的这种体感的这种变化。
远处这个虽然是偏亮一点，但是弱一些。脸上呢就松一些啊，脸上不需要太多东西。这个眼球啊，鼓起来要，它是眼袋比较明显啊。即便是这个交界线呢，它也没有多么的这种强烈啊，它还是非常的自然舒服。不像这个男性呢，我们卡卡非常硬的这种线往上面去卡，不能那样去做。注意这种朝向面，这是额头侧面。这是额头侧面。然后到这下来，到了颧弓，颧骨这块。然后这个按摩里头呢，可以概括一些。但是这个交界线上呢非常重要。可以慢慢的边去调子呢，边去拿这个手指给它去往开揉。这个鼓点重一点，这个鼓点重一点，这儿稍微松一下，很微弱，很意念，所以它是比较难控制的。松一些。其实在这个基础之上呢，我们稍微的不要把这个鼻梁呢画得过硬，还是要舒服贴切。这是交界线，
啊，这就逐渐呢，它就变强了。但是注意这些形，像这些形呢，该硬朗的还是要硬朗一些。你们都是软的，都是虚的，那它这个就立不起来了。啊，形该硬朗的还是要硬一些。啊，其他的不用画太多啊，重点呢还是放在这个关键点上面。哎，比如说这个鼻孔啊，它也属于一个重色了。啊，注意这种笔的这种硬度啊，到底用哪一个号的笔，这都非常关键的。你用4B 和2B，它就差很多了。2B 它就深不了，啊，即使用了很重的力度，画出来还是感觉它。这个颜色不够深。那这个鼻孔，当然这个也不是说一遍就到最终效果啊，我们还是整体去抓啊，整体去走啊，一遍一遍整体调整。啊，在硬的这种交界线呢，我们用这个轮廓，用这个硬笔啊，硬笔去走。哎，这是他这个嘴，嘴的这种暗的地方。啊，这块还是方啊，偏方硬一些。注意这个上面的这种高光点，以及块面，我们始终都是在找它的体面，啊，不要去画它嘴上的那种裂纹啊，这些内容，这些东西它其实是非常肤浅的，啊，找它的体块和它的朝向面，找这些内容。
这是它的这种结构，它串起来的，这样呢也有个转折。那这个朝向啊，这是一个朝向，然后这个朝左，这个朝前，它都不一样。哎，这个脖子底下呢，我们把它这个脖子底下的颜色呢和这个脸上的颜色，适当的给它做一个区分。毕竟它是空间上，它是不在同一个位置上，从空间上来讲，它是一个更深啊，一个更远，一个呢更靠前一些。哎，这只是脸上五官的部分，啊，脸上五官包括这边，可以再加强。我们会发现呢，一步比一步这个深入，啊，像眉弓呢，画女性千万不要像画男的一样，啊，狠狠的卡上几笔，一下子就废了。这块它的这个形体呢是很远的，它是一个很自然的一个弯曲啊，一个过渡。现在就可以把这个耳朵再稍微深一点，它一定要比这个前面这个眼睛、鼻子、嘴呢要弱，关系弱啊，但是这个形上面还是要严谨一些。哎，这样它就具体了。这反光，哦，强一点，但是反光再强，它还是在后面。这个是还有一个小侧面。就是暗部里边的这种不同的朝向呢，它对这个整个画面的一个关系的一个影响也是非常大的。好，现在
我们看这个效果啊，整个就是说脸和头发啊，以及就是五官呢，和这个头发相比，很明显头发就跟不上了。那这个时候呢，快速的去压头发啊，当然还是要放松啊，因为头发呢它是属于大色块啊，当然有些地方。使啊，有些地方要使。这还是非常快的。啊，放松。啊，这个里头的颜色和外面它形成一个朝向啊，不同的一个朝向，你可以给它区别开啊，里头呢更深，啊，外面呢浅一些。这样的话，本身这个头发它有里外的一个空间关系。还是很，画头发呢，还是非常放松的，啊，很放松的去画。这个里边的变化，这亮，这重，这和这重，然后这亮，然后这又亮一点，这又重，它是有不同的起伏变化，千万不要一样了。这个时候，我们在这个网上呢看了很多啊，有这种啊画头发呢就一根一根的画。千万不要这样啊！画头发千万不能一根一根画，你一根一根画，最后呢全是假的啊，不是放不住啊，在不这个头上呢长不住。我们画头发呢要一块一块啊，画它这个团块，然后像这个女性的头发比较长，我们画它那个组啊，一组一组的，画它这个体感，而不是画那一根一根。头发有多少根？怎么能找得到？根本找不到啊，它太多了。大的体感啊，大的明暗关系，我们都给它找对了，它自然它头发的感觉就出来了。头发不是说需要画的一根一根的，那样的东西它还是肯定不舒服啊，而且是亮暗关系同时画，因为头发它整体都是重，它不只是暗部重啊，亮部不要留，不像脸的话它是。皮肤它是比较亮的整体啊，整个这个右侧它是背光，可以稍微重一点啊，除了这一块它受光呢亮一些，其他的都重一些。哎，你看这个时候感觉呢就比较松啊，放松，然后注意脖子上的一些小的变化啊，包括这个变化。衣服呢，它这个是一个毛衣啊，毛衣呢我们画的时候就是有意识的，这个线条可以松乱一些啊，毛一些，然后正好呢衣服
头发、脸呢，这个质感我们要做区分。你看最比较细腻的是脸，其次是头发，然后再次呢是这个毛衣，不一样的。线如果都排得整整齐齐的，可能就会显得这三个层次拉不开啊，或者三个这种质感呢区分不开啊。关系我们可以是整的啊，但是这种线呢可以稍微松一些啊。右侧胳膊呢灰，这样的话比较放松啊，整体就跟上了。那我在这个基础上然后进一步深入啊，深入的时候我先去把头发啊，头发呢从哪些地方种呢，你看这个地方然后这儿一片，然后这儿还有这儿，这些地方包括这个转折，它属于比较重的一类。所以我们呢从这些地方，我现在用14B 了啊，从这个地方呢把它这个往深的走，或者说像这个暗部我都可以，拿这个纸呢给它扫一下。那扫的同时呢，暗部也更加的柔和了，颜色呢更微妙了啊。当然这个结构上面我擦的时候啊可以稍微用点力，那它这个体感呢就更强啊，更强了，相互的这样的一个关系。这是一个暗部啊，暗部，然后包括这边这个暗部都给它加上。然后底下这个里边，你看大的关系只要走出来之后，再去统一里边的小东西或者调整小的东西就非常的容易了啊。现在我是拿这个尾巴啊，拿这个纸巾的尾巴呢去擦在里边的变化。因为这样擦出来它比较虚啊，擦完之后它可能还有的地方不太到位啊，那接下来再拿铅笔去调整，它是一个反复的一个过程啊。然后用尖儿来去擦我们这个比较重的地方啊，注意边缘形，它比较虚。那这种情况呢，我可以用擦笔试试啊。还是要边去加啊，现在用14B 边加边擦可能会好一些。重的地方呢就是边加边擦。该轻轻的轻一点啊，不需要。这个地方它种下去了，然后这个里边呢拿尾巴扫一下，或者就这样虚虚的，你看这样它有个空间，你如果都擦懵了擦死了它反而不舒服了。